哦，首先，哇哦 ，OK。其实提到台风呢，我们一般关注的是台风的强度，也就是台风中心附近的最大风速。我们所知的像，比如说热带低压发展到热带风暴、强热带风暴，到台风、强台风，一直到最强的超强台风。刚刚登陆的台风那个强度就是超强台风，也就是这个最强的一个级别。其实以超强台风这个级别登陆我国的，其实并不是太多，但是这个风速的大小并不能决定，就是说这个台风的影响或者它的破坏力也是大和低，不能这么直观的去判断。因为有的台风呢，它是这个风比较大，但雨又比较相对来说比较少；有的呢是台风呢，它虽然不强，由于对地形造成的这种不断的有水汽或者是冷空气跟它去做配合，所以说它就会产生这种比较强的降雨，特别是移速比较慢的状态的时候，对于这种局地会造成这种非常严重的这种灾害，风暴潮呀、涨水啊，包括像一些洪水啊，包括甚至是全程都被淹掉这种情况。不同的时代的时候，他们这个防台的这个能力又是不一样的。当这个台风对于某一个地区造成了非常严重的灾害的时候，由当地向这个台风委员会提出申请，大家投票决定，那么这个台风我们就决定让它出名。出名了以后再提到这个名字，就是特指那一年的这一个台风，所有的一些相关资料都可以进行一些汇总和整理，然后目的是为后人提供这个防灾减灾的一个经验，大家能记住这样的一个非常惨痛的一个教训。零视频 APP 等你下载。